虎嗅精神来用体面，大家好，我是风海。那么欢迎各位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这期视频内容的主题呢，是一期非常久违的购物分享。零星那么几个人在评论区会说，还是喜欢风海不穿 Trick 的样子。既然你有这个发问，那我们今天就满足你，但我只能满足一半，下半身还是要穿 Trick 的。自己做品牌之后，几乎不会再去买外加的裤子。刚开始做的时候还会买吧，后来就发现真的做的还是不如我们。今天呢，所有的购物分享都来自于两个品牌，第一个是 Valence， 第二个是 Double RL。先来说 Valence 啊 ，Valence 今天一共是3件，我都是大概上个月买的，然后上个月到的。去新疆之前，其实我带走了一件。我们先来说一下 Valence 这个品牌，它就是始祖鸟的高线，别名称作商务鸟，它打的就是这种非常极致的城市的机能通勤。其实这个定位在现在来看并不新颖，但是它始终是在我心里非常不一样的一个存在。因为我第一次买 Valence 是大概在5-6年前了，那一件 Valence 我穿到现在，依旧是我冬天觉得确实是最好的羽绒服，穿着又舒服又精神，还很暖，一系列的优点都会非常抓人。Valence 就是这样一个品牌，它没有什么设计，甚至来说你把它往年的这些 lookbook 都拉出来看，全都是黑白灰，然后彩色都很少，其实就是酷的比较商务的那种调调的。第一次了解到 Valence 这个品牌的时候，还是在论坛时期吧，那会儿就有人问说，如果这辈子你只能选一个品牌去穿着，你会选择哪个品牌？高票第一 Valence。时至今日，你现在问我说，如果有哪个品牌你能穿一辈子，我也会把 Valence 放在这个清单当中，很推荐朋友们去了解一下这个品牌，确实还是比较有意思，它比较耐得住穿，经得住琢磨，简约内敛，面上是没有任何图案设计的，也不会有 logo， 只会在领标那个位置有一个非常细窄的条，上面写着 Valence， 但是你懂的行家一眼其实看得出你穿的就是 Valence。 它是一种非常隐晦的身份认同感。我们说这些其实都是品牌价值了，我们今天还是聚焦在产品，两件都是 The Field Jacket。 这个夹克其实就是4代的 M65 变出来的一个现在非常经典男装一个造型。你能看到它只是把这个4兜的兜盖的造型变了一些角度，然后其他的都没有什么。前几年的时候 The Field Jacket 其实是分另外一个版本的，另外一个版本是加棉，保暖效率非常高。现在的话它更像一个冲锋衣的外壳，加棉的那版已经不再生产了。然后它的储物功能非常丰富，除了你能正面看到的4个口袋，横向的2个插手位的位置还有2个口袋，你把手往进去一伸，果不其然里面有麂皮绒的填充，你在插手的位置会非常温暖，且这个插手位非常舒服，它是非常符合你的运动规律还有你的日常使用习惯的感受。衣服翻开还有2个口袋，左侧的内里有一个，右侧的内里有一个，然后用拉链封住，你可以装一些东西。像我旅游的时候其实就会把身份证长期的放在这个口袋里，它确实掉不出去，大小也很合适，它不会让你放特别大的东西。它这个设计其实是很有心思的，它把这个位置其实压得很薄，这个口袋并没有起墙鼓出来很大，它是薄一层，你哪怕把钥匙放进去，你在行走的时候这个位置也不会有叮叮当当的钥匙来回撞击的声音。面料上来说，其实它就是 Gore-Tex 的 3L， 这个面料的特点就是非常的稳定，特别的抗造，防水防风还透气，就是3者兼顾，一个非常标配的机能面料，下点小雨它都不会有任何的问题。然后我们再说一些关于 Valence 的这个 The Field Jacket 的一些价值体现吧。其实在 Valence 当中，他们非常贯穿式的使用的一个工艺手法是压胶。就大家其实不要小看压胶这个东西，压胶在早几年其实是个非常新奇的东西。现在随着这些供应链越来越蓬勃，一些大的工厂其实也开始接小的订单，所以一些小批量的加工的订单也可以去使用压胶工艺。但是 Valence 的不一样，毕竟是做服装的，对吧？我们很难不拆开一件非常优秀的产品去看一看。我们发现说始祖鸟的压胶并不是直角的，这块就涉及到一个行业的经验。大家有没有发现，你们买到的压胶的冲锋衣其实都会在设计上比较简单，它的线迹结构，它的裁片结构其实是很难出现那种很先锋的感觉，非常异形的裁片组装在一起，然后拼成一件冲锋衣，告诉你它是压胶的。我们几乎找不到这样的衣服，是因为压胶这个工艺其实它是直上直下的，也就是我们在看到压胶条这个东西在贴上去的时候，它是需要通过机器去压上去，所以它必须是横的或者是竖的，它必须是直的，它不能有弧度。一旦你要去把胶条或者压胶工艺进行弧度的设计和设定，那这个时候压胶就只能手工压胶，这个难度和这个起订量是非常离谱的。因为我们确实是去问过工厂，就是能压胶能做吗？能做，就非常麻烦，做一件人家都不知道给你收多少钱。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本质上来说是一个供应链上的优势。在 Valence 的很多款夹克，甚至来说是羽绒服当中，他们都应用到了弧度的压胶工艺。这个工艺的壁垒其实是非常高的，品牌定位还有这种工艺的
护城河，我觉得是他们真正意义上的壁垒。那这个是关于 Valence 值在哪？其实大家都比较关注说这些非常贵的品牌，他们的剪裁到底怎么样？坦白说，我觉得 Valence 的卖点并不在剪裁上，它的剪裁是非常围绕着它这个定位来走的。商务鸟，商务就是让胖的人显瘦，让矮的人显高，能遮肚子，能让这个人看起来更利落、更精神，都是让你整个人看起来更具备权势感，就是所谓真正意义上的 old money。在这个体系下，这个剪裁其实就不会做的让你觉得哇，一上来好帅、好屌、好酷、好坏。没有 ，Valence 是没有任何坏的基因的。我们常常定位一个品牌，或者说聊到一个品牌，觉得这个品牌帅、有调性，本质上我们都可以用一个坏的这个字来形容。但是Valence 身上是没有的，它是一股子非常明确的正义凛然啊，大气磅礴。在你实际穿着呢，你会发现它是一个非常标准的商务合体剪裁，它会方便你任何幅度、角度的活动。缺点就是它会让人看起来比较窄。在传统商务当中，修长是一个永远绕不开的词儿，因为修长就不会有胖的感觉。所以 Valence 的 The Field Jacket 它其实是非常修长式的剪裁，你的袖子是不会往外扩的，它是非常服帖的顺下来的啊，是一个夹克袖的感觉，所以你整个人看起来被往里摁了一层。这个领子呢会比较大比较高，然后它的安全感很足够，它的厚度和大身的厚度是2个等级，因为它在领子后面其实加了帽子。 The Field Jacket 这件衣服我其实是买了2件，我看到了它和其他 Valence 夹克的不同，是因为它具备休闲造型的可能性。你把帽子拆出来之后戴在头上，帽子的顶上是有一个绳的，你可以通过抽这个绳去把帽子抽紧，然后再把帽子放下来，这个时候这个 M65 夹克就变成了一个连帽的 M65 夹克，帽子在后面攒成一团啊，你把衣服穿起来之后再去做一些层搭，它其实会有非常明显的休闲和轻松的感受。所以这款衣服能陪你很久，它能具备休闲的场景，也能具备商务的场景。实际穿着的时候它又非常非常好打理，非常耐造，完全不用去洗它。关于这款夹克其实有很多颜色，最不推荐大家买黑的。2件相比来说，偏白色这件更适合在都市里的感觉，然后灰色这件我穿去新疆穿了10天，我几乎没有换外套，穿下来的感受是它还挺适合穿出去旅游啊或者什么，一件顶所有。我买的2件都是 S， 我以前买一件 S， 但是这件 Field Jacket 我的感觉是这个剪裁上胸围有点大，然后袖子有点长，是因为以前加棉的话它其实会把你前胸量撑得很满，哪哪都合体，这个就是商务定位的需要做到的东西。但是现在不是，它是有松量的。官方定位对它来说很清晰，就是一件壳子，那你里面要穿什么？要穿抓绒或者要穿羽绒内胆，所以这件衣服的使用时长会被无限的拉长。我觉得除了夏天，这件夹克都有应用场景。我去新疆旅游的时候就带了2件羽绒内胆，无限次的轮换配合这件壳来穿，效果都非常非常好。只要你穿上内胆再穿上这个，风就钻不进去。袖长这块你买回来的时候如果发现袖长稍微有点长，那你买对了，因为它这个位置是方便你去调节，它有一个非常紧的魔术贴，你可以把它扣合到很紧的位置去箍住你的手，方便你的手去做一些工作类的操作，然后在日常的时候你就把它耷拉下来。所以如果当你买到你发现这个衣服的衣长到你的虎口了，你不要担心，我觉得到虎口才是这个衣服最合适的长度，因为你系紧之后会卡在你的手腕上。然后是一件羽绒服，对吧，也是 Valence。 这件羽绒服坦白来说我觉得买的回来收到觉得有点不是那么好，它给我的感觉太宽松了。它和我以前的 Valence 的羽绒服相比，其实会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宽松度的放大。我买的都是 S 码，后来我发现我需要把它的下摆还有任何位置都箍得很紧，箍在身上穿其实还不错，但是其实穿起来没有像以前商务鸟那种非常商务的感觉，它反而变得轻松了一些。也可能是因为这个颜色还有它的轮廓，我觉得确实发生了一些变化，整体还是 OK 的。功能性面料，对吧，也是防水防风，然后还透气，然后里面填的是灰鹅绒，保暖度也都没有问题。对我来说它更偏休闲了一点点，但是这个颜色其实我很喜欢，在秋冬做搭配的时候会比较好搭，我会推荐去拿它去搭一些宽松的裤子。这3件的话就是 Valence 了，然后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看看，尤其是这2件夹克还是很推荐的。接下来这个品牌呢是 XXL， 这个品牌也算是喜欢了很久了。先来说2件毛衣吧，这2件毛衣其实会比较打眼儿，一个是蓝色系，一个是这种红黄绿色系，都会编织的比较复杂，然后他们都用了轻果领，但是在版型上略有不同吧。然后面料都是用的 XXL 这个比较经典的这种羊毛、棉还有麻混纺出来的这种粗麻绳这种毛衣的感觉，然后穿着也比较舒服，然后也不扎，造型感很强，但是确实会比较挑搭配，比较挑人。RL 的东西自成体系，它不是你买一件就可以
穿出感觉的。这2件毛衣的话，我还真说不出来更喜欢哪件吧，因为红色那件是准备圣诞节穿的，我觉得也还挺有场景感。它俩尺码不一样，红色的是 S， 然后蓝色的是 M， 我穿蓝色的基本上是合体的感觉，穿红色的宽松，所以 XXL 这个尺码很迷。而且他们家推码其实我不是特别喜欢， S 和 M 之间推码胸围能到大概8公分，其实是相对来说比较大的了。如果你和我一样有点卡码，其实在选择尺码上会非常非常难受。我的建议是衬衫选小不选大，毛衣选大不选小，大衣啊西装这种还是要偏向合体，哪怕小一点也不要大。回到这2件毛衣啊，这2件毛衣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多的能说的，他们就是买回来必当红花的那种单品，所以在搭配上其实格外要花点心思。蓝色这一件的话，其实你去搭一点什么黑呀、灰呀、牛仔呀，其实效果都不错。然后红色也是这样，但是搭配的颜色会有一些变化。我更推荐大家去搭什么深棕、美拉德色系，然后牛仔呀，我觉得都不错。最无脑的搭配方法还是下半身找一个深色去拖住，不要穿细的窄的裤子，还是要穿一些有点体积感、有点小廓形的那种东西，然后去拖住它。这个感觉出来其实会比较好。坦白来说，我觉得现在我这个发型就比较短嘛，去穿 XXL 其实出那个颓废的复古味儿会少一些。他们价格其实都还好吧，因为 XXL 也不是只有一个渠道可以买，你总能淘到便宜的。碰碰运气，我觉得还是值得买的2件东西。剩下2个的话就不是毛衣了，一个是衬衫，一个是夹克，都是水洗牛仔产品。可以单独来说一下水洗牛仔。水洗是 XXL 非常非常标杆性的一个产品的分类，因为水洗他们做的确实非常好，你摸过足够多的水洗，你才明白 XXL 给你的那种感受是别样不同的，比较软，比较舒服，视觉看上去很复古，实际穿着的时候它很柔软，很轻盈。XXL 的水洗产品其实都会有点薄的感觉，很软，在摸表层的时候它不会有干干的手感，它是那种强烈的绵感出来，但不是很厚。那这个感觉其实是 XXL 比较独有的。他们在整个牛仔的纺织染色再到最后的水洗其实都是自成体系的，这也是为什么其实市面上我们想去找一条灭世纯元其实比较难，是因为他们在水洗上的处理确实不一样。对于牛仔纱和牛仔布到染色其实都是高度机密的一套流程，你也会看到有一些工厂会留出一些打样版，到最后跟正品区别还是比较大。小件也许有，这种大件比较难。它是一种比较偏向糜烂风格的水洗，它会洗的是那种饱和度比较均匀的感觉。这里是个重点啊，牛仔裤水洗的分类当中一直都是2个大的派系，我们不说风格，就是说水洗的颜色上，一个是它的明度对比非常高，一个是它的明度对比比较低。明度对比比较高就是它白地儿很白，蓝地儿很蓝，它的对比度很强烈，一般会出现在意大利牛仔和日本牛仔当中。而 XXL 那种它其实是明度对比比较低，也就是说它上下这个色儿比较匀，饱和度比较一致。个人现在其实是更偏向后者的啊，因为我们其实接触过很多的水洗厂，你想让它洗出那种很爆裂的猫须还有蜂窝不算难的事儿，但是你想让它把这个饱和度它的灰度控制在一个大概的范围里其实是比较难的，因为这个中间涉及到很多洗涤剂的分配，最重要一点其实高锰酸钾浓度和最后在套色洗的时候，这个洗的时候染色，就洗的时候也是一个染色的过程。也许 XXL 在最后一遍再去洗裤子的时候，他们还加入了一些颜色，去把裤子的明度变得非常的稳定，非常的匀，非常的顺，它的饱和度很一致。就只能说也许，因为这个东西谁也不知道。这2件水洗都呈现出这个感觉，会非常匀，非常低调，但是你细看之下，它的水洗是非常有细节的。哪怕说牛仔衬衫上，它在袖子这儿去洗一些类似于猫须的这个东西，我都不觉得它土。XXL 是我见过操作最好的。整个这个衬衫呢，就是西部牛仔的风格嘛，是一个非常经典的镂刀花同款。其实我有点买大了，穿 S 就够了，但是我买一件 M， 我有时候这个 SM 真的是有点分不清楚，尺码有时候拿不准。不过没关系，大有大的好，小也有小的好，大了就当外搭呗。穿腻了之后，我还可以用自己的板房去把衣长袖长稍微改一改，也不影响，因为其实胸围上来说宽松点是无所谓的嘛。这件衬衫还是比较好搭的，它的牛仔当中始终会泛出一点点绿的感觉，泛出一点暖调，中和它这个蓝色，会把它变成一个复合色，很高级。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牛仔夹克，它和我们说的牛仔衬衫其实是如出一辙的，但是在牛仔夹克的水洗上，它的难度会更高一点，整体的完成度确实非常非常高，是国际一线的标准水平。水洗我还是很喜欢，它没有非常爆裂或者说炸裂的很玩家向的那种皱皱啊、磨白啊、破洞啊，什么都没有。但是这件衣服大眼一看就知道是XXL，穿上也不是真的旧的感觉，你穿上它不脏。大部分这种糜烂水洗效仿它的风格洗出来的东西都会稍微有点脏。那这个就是今天分享的关于 XXL 这个篇章。再回到那个话题，如果一辈子你只能穿一个品牌的衣服，
除了 Valence 之外，第二高票回答就是 Double L。所以这两个品牌还是很推荐朋友们去看看。这2年其实我觉得买这些东西的价格还下来了一点，所以格外值得去看一看。他们属于是买大件了，一买就买个好的，不要去找中间的产品，也不要去找什么平替。在这种级别的产品面前，你购买的不只是产品本身，更多的还有品牌的这么多年沉淀建立起来的这种文化自信，它赋予你的这种了解这个文化的自信很重要的。这一点不管说是我们还是说什么自叹不如是很正常的事情，这个才是我们应该去学习的方向。如何沉淀文化，如何专精产品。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到这儿结束了，感谢各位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